有非常鲜亮的颜色。这个时候再从锅边淋入适量的料酒去腥，再次把它在锅中充分的炒匀炒香，然后在锅中先加入适量的清水。牛肉炖煮的时间比较长，所以水的用量可以略微多一些，然后在里面加入适量的生姜和香叶，然后盖上盖子，大火烧开转中火炖煮。炖煮的时间也要根据火力的大小和食材的用量来决定。这个时候再准备几个去皮洗净的土豆，改刀切成小块。炖好的牛肉要保留一定量的汤汁，炖好后先把里面的大料给它挑出来，接下来再把切好的土豆块倒入到锅中一同煮制。把土豆在锅中大约煮至4到5分钟，煮至到土豆绵软，汤汁略微浓稠。这个时候再加入适量的胡椒粉增鲜去腥，把它翻炒均匀，然后就可以出锅装盘了。